谢主，我也是参加延伸班的啊，你们一直延伸到把他迎接回来。主知道我一生把我自己交在他训练的手下啊，虽然从这个训练班结束了，但是我们的一生还在主训练的手中。谢谢主仍然怜悯我们，能够继续的成全，叫我们能够达到西安啊。那今天的聚会叫我非常的受感动啊，我里面是热泪盈眶啊，许多的见证啊都是非常非常的感人啊。我里面啊就啊有个感觉，壮年班果然是壮年班啊，因为来的人都是经过了整个的人生啊，觉得不能再这样下去，就好像诗篇90篇那里所说的，主啊，你世世代代做我的居所，诸山未曾生出，地与世界你未曾造成，从亘古到永远你是神。第10节，我们一生的年日是70岁，若是强壮可到80岁，但其中所经夸的不过是劳苦愁烦，转眼成空，我们便如飞而去。12节，求你指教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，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。我在主面前为你们祷告，好像我里面啊有3个点愿意送给所有毕业的学员。第一个，刚才所说的多少还是旧造中的叹息，但是在新约里面呢，在2卷可以说是最高的书，以弗所书和哥罗西书，都是说到神经纶完整的意象。一个说到召会是基督的身体，另外一个说到基督是召会的头。而这2卷书说到我们要如何来过今天的召会生活，来好达到锡安呢？2卷书都说到要赎回光阴，因为日子邪恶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这个世代是邪恶的，所以每一天都是邪恶的。若没有主，多活一天就多一分的邪恶。那我们需要花代价把光阴是属主的把它买回来。那所有壮年班的弟兄姊妹，我相信我们都有非常深的感觉，我们来参训就是为了赎回光阴。那参训结束了，我们更会有一个感觉，我更要赎回光阴。我们人生的经历是，我们越赎回光阴，越珍惜每一天，就越渴慕赎回光阴。主啊，愿结训后的每一天都在你面前算得数，不是结训就松散了，就又回到休闲的生活里去了。结训，我们从结训一直到建筑，我们都要操练赎回光阴啊。那赎回光阴其实它最深的含义就是抓住机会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们的人生机会不多了，要抓住机会，抓住主所给的每一个机会，抓住主所给的每一个时间。事实上每一个时间都是机会，
叫我们能够大量的赢得基督，来建造他的身体。第二，抓住机会在什么点上呢？就是啊，回到各地的召会，做一个与召会是一的人。不是参训过了，回到召会就批评，就想要革命，就觉得长老不太像样。回到各地，李弟兄一再的嘱咐我们，我们受过训的人一定要操练。我也相信你的灵会给你有这样的感觉，与召会是一，全人投在召会中，不离开召会，并且在召会中做妇人刚强的部分，也就是做召会生活里的锡安。 Amen。 凡事率先，诚心率先，叩访率先，牧养率先，求主得着我们一生都把自己献给主。那最后呢，你们得着了绝佳的机会，受完成全做什么呢？移民开展。我还没讲你们都会讲了。今天全台众召会都在移民开展的这一个浪潮里面，盼望你我能跟上，因为你我都得着了黄金的机会，要抓住机会。现在只剩78个乡镇，半年前我们说81个，现在没有81了，再过半年可能变70个了。抓住机会，在这世界广大和田间，总有你的一寸土，你能够花费此生余年，为着你的受死主。李弟兄多年的盼望，台湾的福音化要成为全球的模型。台湾众召会弟兄们觉得，我们在福音化台湾的事上还没有达到主仆人的盼望。我们盼望在近年内78个乡镇很快的能够完成，那时候我们还要为着全地而往前去。主的心意要让国度的福音传到所有居人之地，成为对万民的见证，然后末期才来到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抓住机会，一同的奔跑赛程，开展主的国度，建造他的身体，预备心腹迎接主的回来。阿们。